请咱做伙来领受上帝话，记载伫新约圣经以弗所书3章19、13节。以弗所书3章19、13节，白话字圣经第220页，其他版本请看银幕。因为安尼，我保罗为着恁外邦人做基督耶稣的囚犯，恁若捌听见上帝为着恁所赏赐我恩典的这份，就是用启示，互我知迄个奥妙，亲像我已经有大略写的。第4节，你读因就会晓得我知影基督的奥妙，是前代未捌。互人知的，无亲像现今伫圣神启示因遮个圣的使徒先知一样。第6节，就是外邦人伫基督耶稣对福音，通做后事，通做一个身体，三甲有份伫所应允的。我做这个福音的采用，照上帝恩典的赏赐，就是照伊的权能所运行来赏赐我的。我是正史圣徒中第一世，得到这个恩典赏赐我，通将基督未测度值的富有传予外邦。第9节，也互众人拢明白，这个奥妙是怎样安排，就是历代以来藏捌伫造万物的上帝，但要对教会互伫天灵遮个办正事的。有关联的，在上帝百般的智慧，照伊伫咱的主基督耶稣所定着万代的旨意，踮伫伊，咱才会对信伊有好胆，搁下载来亲近上帝。所以求恁无得为着我替恁所受的患难来励志，这是你的恩光。以上。请本堂科牧师来讲道，题目是领受使命，领受使命。基督已经告我了，甲你边仔人讲，基督已经告我了。基督已经告我。基督已经告我，这是互咱真正欢喜的代志。伫每一年的告我节，咱拢真欢喜咧迎接主耶稣对死告我。嘛，因为主耶稣会告我，互咱有盼望，互咱知影讲死亡无法度过来威胁咱每一个人。这是主耶稣道成肉体所带来的祝福。过去捌有一个囡仔安尼问我讲，这个囡仔问讲，为什么每一年拢有告我节？煞只伊阁讲。耶稣每一年拢告我吗？一个囡仔的问题，会使互咱来思想。那呢，你的回答是啥物？我想伫咱的每一个人心中，咱拢对这个囡仔伊所问的问题，咱有一个答案。也毋过伫过去一礼拜，伫今年的受难周内面，国际顶面比利时。发生了爆炸，一个恐怖的攻击，造成真侪人伊的性命丧失。这几年来，这种的威胁，互一寡世界的国家对因有一寡攻击，采取了真侪报复的行动。咱对于顶礼拜，咱就看到这种的行动，无法度停止一遍搁一遍的悲剧的发生。所以伫这个世界顶面，真侪人抑搁活伫一种惊吓的内面。咱若看咱台湾，伫过年前南部的大地震，互真侪家庭因丧失亲人。失去所带的这个厝体，也阁有咱所徛起的这个地球，气候愈来愈
变化，咱无法度去明白。一届搁一届的寒流冷气团落来。过年前，咱桃园嘛有落雪。伫这一连串的天灾人祸中间，到底上帝要对咱讲什么款的信息呢？我想，当咱人无法度照着上帝的心意来管理这块土地，来甲人中间的关系，那呢，咱就要付出代价。所以，到每一年的过偌节的时阵，咱若是一个过节的心态，咱就无法度真正去体会到、去真实、去经验到耶稣救赎的恩典。伫受难周的时阵，耶稣替咱死，伊赢过死亡的关系。所以死亡伫圣经中伊原本的意思是分离，是三离，是咱人甲上帝的分离。是咱人甲人中间的分离，这种的分离，这种的三离，会真疼。有时咱真亲爱厝内底的亲人，也是朋友，因为死亡离开这个世间的时阵，咱的心会真疼。也毋过有耶稣基督的救我，透过救我，带予咱一个新。佫无共款的看见，所以救我伫圣经的顶面是一个更新。伊要更新什么呢？伊要更新咱人甲上帝分离的关系，伊要更新咱人甲人中间的关系，伊要更新咱人甲世间万美自然界的关系。所以救我所带来的更新，正做咱人生的愿望。嘛是咱将来的愿望。那呢，咱今仔日毋是敢若真欢喜快乐，咧迎接主耶稣救我尔。更较重要的是，咱爱去传扬咱所领受救我的这个信息。对今仔日所读的经文，咱知影保罗互上帝呼召，互主耶稣呼召。保罗伊伫哥林多后书第1章第1节。伊家己安尼讲，伊讲我互上帝呼召了后，我是奉上帝旨意做基督耶稣的使徒。这伊家己真清楚明白伊家己的角色，伊知影家己是教会咧培养兄弟姊妹，咧带兄弟姊妹行伫信仰的道路顶面。保罗有这款的自我的认知。是因为伊直接对救我的主下来领受的，而且伊对家己安尼的确信，伊无动摇过。伊嘛常常伫伊所写的这批信中间，为家己来辩护，遐对于这个使徒身份的立场的人咧声明。伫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内面，伊用另外一款形容来形容家己。伊讲家己是做基督耶稣的囚犯，伊安尼讲，毋是咧宣扬家己咧做广告，是咧人来说明伊所经历是为着外邦人来做使徒的。这张批信是写互以弗所教会的批信，是保罗伫罗马的时阵寄出去的。伫迄时，伊人伫监狱内面，咱拢知影保罗伊有罗马公民的身份，伊会使免互人关，会使出来。但是保罗为着福音的缘故，伊甘愿受着关。这个囚犯、囚徒，咧讲的是无自由的人，无法度照家己的意思来做代志，是要照着主人的旨意去做代志。那呢，保罗讲，伊正做耶稣基督的囚犯，就是伊互耶稣基督掠掉的啊。伊毋是靠着家己的想法，要来为耶稣做啥物。伊真清楚表明这点，要互咱知。煞接保罗提到
提到讲基督的奥秘。这个奥秘是啥物呢？常常咱拢将这个奥秘想甲讲真复杂，也是真无法度明白了解。但是咱若看保罗伊所建立的教会，每一间伊所建立的教会，拢是侪无共款的人组织做伙的教会。伊超越种族的隔离，伊超越无共款的人入介到这个中间。所以这个奥秘毋是阮总看袂到的，奥秘毋是互人袂当明白的。其实伫圣经内面，遮咧讲的奥秘，是一种互人知影了后，恁的心内会付出一种真欢喜的感受。亲像咱原本可能毋知影家己会当做啥物代志，也毋过当咱勇敢来回应上帝呼召了后，咱就会当发现，真正咱所担心的拢无存在。咱就会当发现，家己会当做，竟然是遮尔做。伫迄个时刻，咱就会当感受到满足甲喜乐。所以保罗伊毋那是用使徒来形容伊家己，伊阁用囚犯来讲家己。伫今仔经文上尾，伊阁讲到伊是福音的奴仆。照原文来讲，伊要表明的是，比上帝百姓中迄个上世阁较微细。保罗真谦卑，伊谦卑的原因是要互人知影讲，过去迄个咧追杀基督徒、咧迫害教会的保罗，已经互基督的福音掠掉呀，互反复爱去传扬、去服侍伊原本咧攻击的主耶稣。所以伊安尼咧讲家己过去所做的一切代志，就是要将基督迄个看袂透的丰盛的恩典，要来分享给外邦人，而且要甲众人讲，基督的奥秘就是教会，基督的奥秘就是教会。所以教会存在的目的，就是要互上帝的奥秘，互众人知影，要来认捌上帝。实使教会若失去这个要互人认捌上帝的目的，嘛就失去教会存在的意义。伫第10节经文内面，咧描写讲有伫天顶的掌权的遮个掌权者，遮个灵界的存在，对当时的文化来讲，这是真普遍咧讲的一件代志。你看到地面上的教会，甲天顶遐个歹的掌权的人咧交战。也毋过保罗咧甲咱讲的是，照着基督，咱会当真天然无惊来到上帝面前，因为基督已经赢过死亡，这嘛是咱得胜的确信。保罗嘛交代信徒讲，毋免烦恼伊咧受苦。因为保罗迄个时阵是要往罗马皇帝来说明、来上诉，所以伊迄阵无互人真正关伫家内面，伊伫外口租厝，亲像互人乱境共款。信徒会担心的是，伊犹原有罪的即个身份，也毋过保罗颠倒讲，会当为着基督的福音受苦。是一件真阳光的代志。你看你隔壁兄弟姊妹，甲看者，然后你甲讲，我愿意为着基督福音的缘故受苦。有人无啥肯定，敢若惊。那呢，我相信后一句恁会讲了较大声。就是为了基督受苦，是一件阳光的代志。为了基督受苦，是一件阳光的代志。这是保罗咧向咱讲的。所以今仔日咱要去传扬福音，咱互上帝呼召，
咱就要用保罗来学习，为着基督的福音来受苦，是应要的代志。所以保罗对咱每一位基督徒，互咱对宣教这件代志，咱爱来想看卖。咱要想的是，咱每一个人拢受到上帝的拯救，这就是一种互上帝掠着的感觉。既然安尼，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上帝互咱有一个真特别的宣教的计划。在这个计划内面，有的人成做宣教师，有的人成做牧师，有的人成做医生，有的人成做老师，有的人成做公司的经理、职员，有的人伫厝里照顾家庭。咱每一个人拢有一个位置。伫教会内面，咱有人受呼召，成做长老、执事、小组长，咱嘛伫无共款的事工内面，咱参与伫即个内面。即个就是保罗所讲的奥秘。即个奥秘，就是原本咱拢毋知影，咱会当做啥物。即个奥秘，就是因为上帝呼召咱，互咱伫咱的位置内面。咱去看到即个恩典，甚至有时啊，咱看到咱阁会惊，咱骹步还未踏出去进前，咱的心内就开始咧讲，甲家己讲，这是无可能的，我做袂到，我身体无好，有这个声音咧阻挡咱来回应上帝。也毋过，当咱选择不计代价，付出咱的代价，行出去了后，咱就会当发现，原来咱会当做是遮尔啊做。迄个时阵，咱的生命迄个真深的内面，咱就有一种真欢喜快乐的灵充满伫咱的中间。咱则互到真正去体会到。这个就是上帝的恩典，这个就是奥秘。所以，咱基督徒若无体会到奥秘，咱就真难来对人讲，家己体会过恩典的甘甜。所以，保罗伫遮要甲咱讲的是一种回应的态度。咱安怎得到基督的恩典？那呢？咱就爱来分享出去。咱接到这个属天的礼物，这个礼物咱看到，咱真欢喜。毋是甲藏起来，毋是甲收起来，是爱甲分享出去。教会的存在就是一个奥秘，就是要互人明白基督。所以，教会嘛是爱伫一种不断突破迄个框架限制的过程中间，去敲找耶稣对教会的心意。咱教会今年进入51周年，伫51年内面，过去有真侪信仰的前辈，一步一步咧宣扬福音，互教会对小组关怀、宣扬上帝的听，对我来结连，互人来明白。关怀遐需要的，其实伫咱每一年和会手册内面拢有记载伫咧。咱回头看，这所有记载就是上帝的奥秘。所以，咱毋通互遐侪限制来限制咱。咱只有看到上帝的恩典，咱才有法度倚靠耶稣基督去领受迄个丰富的恩典甲祝福。所以，咱即马应该行什么款的脚步去突破这个限制呢？咱来勇敢来领受上帝恩赐。爱记得，毋是咱要做什么，是上帝爱咱做什么，是上帝爱咱做什么。咱袂当对保罗伊的批信内面，看到保罗伊要完成这个使命，伊上重要的根基
嘛是伫咱今仔经文后半段14节了后，伊为教会祈祷，伊用一种非常敬虔的态度跪落来为教会祈祷。伫迄当时，真侪人拢是徛咧祈祷，所以伫14节内面，伊讲因为安尼，我跪落伫爸的面前来祈祷。咱看见伊特别来为教会咧祈祷，伊为教会咧祈祷什么款的代志呢？第一，伊为教会祈祷，恳求上帝赏赐信心的气力，互每一位兄弟姊妹内心的迄个力量会当刚强起来，有一个勇敢的使命。当遭遇到各种的信仰的挑战的时阵，会当甲天顶遐掌权派的来真正，互每一位信徒拢有勇敢的心灵，互伊会当赢过一切。这个毋是靠咱人的力量会当完成的，只有靠着信心，咱才有度来完成。所以保罗恳求上帝赏赐信心的气力伫因的身躯顶。第二，保罗祈求基督，因为伊有所教会兄弟姊妹，因完全的相信，恳求基督住伫因的内面。这嘛是咧呼应以弗所书第3章，以弗所书规一本书信批信内面真重要的主题，就是基督是教会的头，教会是基督的身躯。因为对着基督的信，上帝、耶稣信心，甲因同在。第三，保罗祈求上帝赐福和以弗所教会，互因伫信仰的生活顶面有美好的见证，以及伫疼心顶面生根立基，互因伫生活中随时咧见证上帝的荣耀，随时见证着上帝伫因身躯顶遮最稳定，随时咧分享即个国外的好消息。生根，伊原本是讲伫园内面，迄个植物要生长的时阵，伊的根挽伫土骹顶面掠掉的。立基代表是一个建筑物，伊一个基础，伊要有稳了后，才有度顶面来起造一个大建筑物。所以透过基督的同在，咱就当体会到上帝的疼是遐尼啊长、阔、远、深。所以伫以弗所书，咱今读的第3章的后壁，保罗搁一解，互咱看见是上帝能力的显现，毋是伫基督国外这件代志顶面尔，嘛是出现伫教会内面，因为教会甲基督是真亲密结连做伙，所以咱爱来祈求上帝要互咱的，有时常常超过咱所想的，也毋过照着上帝的时间，有时啊，伊互咱的会超过咱毋捌想过，也是咱毋敢去祈求的。真重要原因是，咱来合上帝的心意，咱会让因为耶稣基督的缘故，上帝丰丰富富将这个恩典赏赐互咱，这个就是上大的恩典。所以透过保罗的教示，以及保罗伊家己的行动，咱会睇看到教会是照着基督来建立起来。通过基督，咱嘛会当去发觉、看到上帝伫教会中的奥秘，嘛会当帮助咱每一个人找到家己的定位。这几年来，伫台湾的教会，侪教会拢在敲找方法，敲找各种会当帮助教会成长的宣教的策略。捌有一个教会观察团，因去到一间儿童青少年增长真多的教会，
已经教会牧师咧分享安怎教会成长，但是这位牧师伊唔知影要安怎有系统来讲出伊用什么款的策略方法，互青少年、互教会成长。伊敢若分享伊安怎为着教会、为着兄弟姊妹来祈祷。结果，迄个观察团的一寡牧长，以为伊家己看步，无愿意甲因教，无愿意甲因分享迄个秘诀是啥物。其实，即个牧师伊讲，唯一的秘诀就是祈祷，寻求上帝伫教会中的使命。祈祷，互上帝灵来塑造咱的生命，来建造教会。祈祷需要操练，需要练习，而且佫需要有纪律来维持。所以，当咱明白了解祈祷这个真重要的价值的时阵，咱甲抓牢的是，咱的生命才有法度得到改变甲突破。咱每一个人，拢是基督福音事工的路步。其实咱会当做的，看起来拢真微细。咱若无信心的同在，咱是无法度靠人的力量来解决生命的问题。咱常常看到还未明白的人，因生命中有侪问题。咱就咧想讲，用咱人的力量，我过去的经历来帮助你。但是，若无信心，若无祈祷，咱无法度陪伴对方行过伊生命的这个死荫的山谷。所以，祈祷是顺服上帝主权引出的一种表现。咱只有趴落伫主的面前，谦卑来祈祷，咱才知影讲要安怎来祈祷，咱才知影讲要安怎来超找上帝的心意。所以，保罗为教会祈祷，互咱一个真重要学习的模范。耶稣嘛甲咱讲，爱先求伊的国甲伊，咱就爱互信心进入到咱的心内，互咱的内面的力量会当刚强起来，知影安怎活出上帝的爱。所以，上帝爱嘛是奥秘，但是伊毋是秘密。它是奥秘，不是秘密。有时啊，咱听到一寡人的一寡外口的消息，咱想讲这是秘密，袂当互人知。但是上帝听爱显露出来，咱毋通甲当作秘密，无互人问我，咱要福音传扬出去。因为有生命的所在，就有上帝创造的奥秘伫咧。互咱的生命真正会当体会到这种奇妙的听。伫过去的日子，伫这礼拜内面，虽然是耶稣受难的日子，今仔日是耶稣过活，咱毋是家己伫遮真欢喜快乐来领受过活的主所带来的毋茫甲喜乐的尔。咱更较重要的是，看见耶稣所带来的恩典，看见咱所要领受的使命。受难是咧帮助咱更较深刻去看见人生命中迄个困境，也去看见整个世界的困境。但是咱的信仰毋是敢若停伫受难这个所在尔。伫即礼拜，咱迎接过活节会来到，过活代表着即种生命的转变。过活是互咱会当改变咱过去一切的代志。当咱改变过去无好的习惯的时阵，咱过活了。当咱发觉咱甲人的关系无好的时阵，咱甲这个世界土地的关系无好的时阵，咱愿意行出悔改的行动的时阵，咱过活了。当咱教会愿意用真实的影响力，往规个世界社会来讲话的时阵，来宣扬主的真理的时阵，咱过活了。基督过活的信息是咧邀请咱每一个人
来看见责任，做出回应，为着为整个世界带来祝福。看见咱的责任，做出回应，为这个世界带来祝福。甲你隔壁讲，我愿意担这个责任。然后讲，你会为这个世界带来祝福。咱同心来祈祷。父上帝伫你的面前，感谢你。阮所感谢的是，你互阮毋是干那停留伫一个所在尔尔，你互阮的恩典毋是阮家己摕掉尔尔，你互阮看见的是主为阮牺牲了后所带出来迄个愿望，是爱甲众人来分享的。主啊，阮感谢，我嘛欢喜咧迎接你的告我，我嘛欢喜将阮所领受的分享出去。毋要互更较侪人，因伫苦难中看见迄个人生的愿望。愿主帮助阮，互阮有智慧，伫阮每一个人的生命内面，阮的人生内面，甲每一位接触的人，来传扬你的好消息。愿主亲身来引带。这时，我们用主你教示阮的主祷文，同心祈祷讲。愿伫天的父，愿你的名受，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天里。阮的日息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去试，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